好，接着继续带你来关注台铁太鲁阁号撞上滑落边坡的工程车出轨，造成49死的重大伤亡事件。那么主要的嫌犯李义祥、外籍移工华文好被控过失致死等罪嫌，羁押半年之后呢，花莲地院法官裁准停押。那么李义祥60万元交保，那么华文好则付，两个人都限制出具出境。不过检方认为以60万元的低额拒保金替代羁押都不足以担保被告两人之后司法审判以及刑罚执行，这个裁定不符比例的原则，已经提出了抗告。小你晚上睡得着吗？李义祥被法警带进看守所羁押至今超过6个月，台铁太鲁阁号撞车出轨案直接造成49人死亡，200多人轻重伤。花莲地院认为全案相关证人均已到庭，没有羁押必要，裁定李义祥以60万元交保，裁定被告华文好、李义祥停止羁押、限制住居，并限制出海出境8个月，其中李义祥仅以60万元交保，检方认为不符比例原则，隔天立即提出抗告。昨天的下班后那个收到那个检方立即提起抗告的抗告书，那所以我们在今天早上已经责成相关的承办人紧速整理卷证，办理送抗告的程序。花莲地院指出，检方抗告资料汇整之后将送往台湾高等法院花莲分院审酌，至于审议时程以及抗告结果，必须由高等法院裁判确定后才会正式对外发布。记者综合报道。